我的邻居名叫李快嘴，这个李快嘴为练嘴，走遍了大江南河北，他是走东北，可是访西北，为访这个名嘴跑断腿，在粤北有一个催嘴碎，在闸北有一个催碎嘴，俩人挑战李快嘴，用绕口令来 PK， 催嘴碎说了个长虫转砖堆，转完了砖堆钻砖堆，催碎嘴说了个黑化肥发灰，灰发会发黑，李快嘴心眼鬼，他说的是花长虫爱钻灰砖堆，灰砖堆堆着黑化肥，黑化肥发灰，灰发会发黑，花长虫钻了一身灰，黑花长虫钻进了灰砖堆。催碎碎听着直皱眉，催碎嘴听着直咧嘴，催碎嘴夸李快嘴这个嘴比催嘴碎的嘴碎，催嘴碎夸李快嘴这个嘴比催碎嘴的碎嘴。好。